5年了，又是1年了。我在这世上过了多少年了？长啊！西门前，东门前，寒冬腊月一年，这长长的日子，我怎么过？是梦啊，是真，在眼曾记得婆婆令我那乡邻他还在要来面，我手间为他三菜生，万千上把四不甜，我是有做媳妇，有做姐，心是苦17年，有才子啊，并亲8年，相邻是留下了2代寡妇独守间。婆婆是啊，她为下了重大将我妹呀，为老衲抢我到山间，多亏老罗啊，他对我好啊，大年与毛天。阿妈，老罗，我是笨，我是傻呀！
我但知道下些天，也许在山坳里没有东西吃，才会到村子里来。我虽不知道春天也会有来。老爷，你不要怪我，你不要怪我啊！谁知道啊，上岸头去，劳碌的命啊，又遭我郎爷撇下我无依无靠无天地。那大把与手去两间，我们内务啊，我儿子从发无亲啊，这就得年岁饥饿多残念，都是我两次花不随你从老爷他见我也，我为了所在去专门啊看，花去我恭喜儿妻，曾知道天大的罪孽都苦索啦，下为我的罪孽曾经没有清官的，哎呀，清官的啊！